这条就是伤我嘴巴的黑鱼，现在就给它切个片，做一个酸汤鱼，看一下怎么切片吧。把这鱼头也刮一下，天黑第一步就是把这个上面粘液给它刮掉，这样我们切的时候才不滑。从这个鱼鳍下刀，这个鱼片起下来了。另外一边，要什么鱼啊？要什么鱼啊？鲑鱼是吧？好的，好。现在把这个小刺去一下啊，从这个中间开始切，然后这样把这个片下来。然后前面呢，如果说你是要片有刺的话，就从这里切一下子，然后这样反过来，这样的话这就是有刺的啊，这边有一排刺，这个是一个片法啊。另外一个展示一下没有刺的，也是从中间这样把这个起下来。然后另外一边呢，这边你看有一根线，这里有一根线，我们就从这个线切下去，大概三四指这个位置有刺，我们把它切下来。这个是没刺的，这个是有刺的啊，这个你可以自己选择，有孩子嘛切这个，没孩子嘛切这个。现在开始切片啊，切片的话我们从这个尾巴开始切，这样刀斜一点，这个肉小的时候我们就切个双刀的，就变成大的了。另外一片，到最后不好切了，我们就反过来，这样差不多就行了。再把这个改个刀啊，现在处理好了，回家烧个酸汤鱼。菜市场拿回来的黑鱼片身上有这个粘液，怎么给它去掉呢？这个就是新的，虽然说我在菜市场已经刮过了，但是也还是有的，所以我们给它去一下。这里面放入盐，多放一点啊，我家没盐了。加水把它这样用手抓，再冲洗一下，把这个水分抓干啊，控干。等一下我们把这个腌一下，放一勺盐，把它抓拌一下，放一点点胡椒粉，一个蛋清，洗过手了啊，抓拌一下，这个抓拌成这种粘稠的状态，然后放点生粉，差不多了，然后再抓拌。这样腌好的鱼片就是又滑又嫩。下面我们就开始煎鱼，热锅凉油，把葱姜放进去炒一下，加水炖汤，鱼汤再烧了，我们煮一个配菜，把这个金针菇放进去，我还放了点这个百叶，这个百叶不要烫，直接铺在大碗里面，那个鱼汤往上一浇就可以吃了。这个金针菇烫熟了，把它捞出来，把这个鱼汤里面的骨头也捞出来。现在把这个鱼汤里面放一包这个酸汤鱼料，这商用同款的，这里面有两袋，然后我们放一袋就可以了，挤进去。这个水开之后，我就开始下鱼片，
鱼片一定要一片一片的下，不能整锅断倒进去，整锅倒进去的话它就会变成那个蛋花汤，这个是重点啊。鱼片熟了就可以倒出来了。这个菜就是酸辣为主啊，这个辣椒多放一点，再放一勺白芝麻，撒点小葱点缀一下，锅上热油，